在准备进入步道之前，我们先每个人买一支水煮玉米。到哪里都要买玉米，我们是玉米怪，一定要买糯米的玉米，我只吃糯米的。救命玉米，救命玉米，好温暖的阿姨，谢谢阿姨卖玉米，谢谢你。哇，很美耶，一进来就有一片樱花耶。我来到日本了，这一片真的还蛮惊人的耶，这种水沟怎么那么清澈啊，好想去河掌村哦。恩帮我拍照过来，整趟旅程就是恩拍照，快点过来，一二三 OK。 三秒。这边为什么叫五界呢？因为以前这边是泰雅族跟布农族常常就是在武力纷争的交战。你有吓到吗？没。后来日据时代的时候呢，日本人就明文的禁止两边的部落在那边打架。卖个弯了。取名叫五界。民国政府光复之后，觉得五界这个名字太杀数，所以他就给他改名叫法治。但他最早的名字是叫五界这样。只要有鸡的地方，你就会被吓到。上一次在沙巴，我弟在抓鸡。烦死了！我很怕鸡啊。我们现在抵达这个叫做思源吊桥，一次最多只能十个人。哎，其实很可怕，太高了啦。哪有那么夸张？吊桥两边的景好壮观哦。我们的起点到了，看那边好汉坡。这一条是不是太夸张了，太过分了，我的大腿肌已经炸裂了。你看我们下面的坡，他一定有安排车在这边在玩，对，他一定在开我们玩笑。我已经带着好了，你可以带接驳车来了，这个玩笑差不多到这里。还有不好料过耶，家人们看我们爬了多高，我们刚刚在那边买玉米的，然后再经过了这个吊桥，再爬过了这个好汉坡，现在爬到上面来了。你笑什么笑？你觉得很好笑吗？怎么会喜欢爬山？我不明白耶，我完全不明白。我们现在到了土地公庙跟五界水坝这边，所以我们刚刚已经走了20分钟的路了吗？对。你现在是不是已经有点缺氧？你的嘴唇有点发白。帮我做那个效果，那个灵魂这样。这样子，噔。我们等一下看的就叫做摩摩纳尔瀑布，步行约45分钟。对，我们现在的这个景不得了，这个叫做五界水坝，值得了吧？值得，因为台湾之前缺水嘛，水坝都变超少，很少看到这么满的。哎，它已经平静到是会有倒影的那种。天气好，有太阳的时候，下面的倒影会更明显、更漂亮。我之前去那个什么。不行，现在太累，缺氧、啊。我说北岳下龙湾的时候，我也爬了一个好陡、好陡、好陡，也是看到一样。我在台湾看就好了。你说越南哦？对，然后也是有这样水啊、山啊这样啊一样的、啊。我觉得这就像是缩很小版的日月潭，这里比较高，然后你会觉得空气比较清新，而且你这边才会看到那些云海，好漂亮哦！这里我从来不知道五界这么美耶。继续往前爬的坡道其实就没有好汉坡那么吓人了，持续为上坡。的状态，好汉坡那一段是最死亡的。看到这个美景，我现在感觉又充电了，又可以继续走。你没有感觉吗？露营区那边也很漂亮啊，也很值得啊。是不一样的，人生有不一样的风景。如果你在地上看到这种沙包，它是有可能会滑的，所以你可以能避开就尽量避开，因为它垫这个是要防止那些地基流失的。地板上会有这些烂泥，要么就是穿溯溪鞋，要么就是穿你不要的鞋子。我们给他请黑白色 Air Force 来哈。这摩摩纳尔古道以前是往猎场。的一个算是他们常在走的一个地方，到现在其实他们都还有在打猎。摩纳瀑布的上方是一个古代猎场，在那个一线天那边往深山里面走也有猎场，走里面一点的话，可以他们会去打水路。后面有一只啊，你看三枪吗？这边有一个步道做的阶梯，这个就要非常小心滑了，这个你避也避不掉，因为你必须爬过这个。其实我没有觉得它滑呢。对啊，它完全不滑呢，应该是它干掉了啦，没有下雨。喂，那时候我们有爬一半了吗？差不多哈。男人的嘴，骗人的鬼。刚刚那个对象的大哥走回来说，前面已经都没有人了，所以我们会包场吗？哎，我看他在看旁边的这个树叶，好像老吴在潜水一样，就是他们会看到自己心爱的植物啊、鱼啊。我们距离拉拉米斯瀑布只剩下0.22K， 我们等一下会经过。拉拉米斯瀑布，再到摩摩纳尔，那边会有卖摩摩扎扎吗？哎、欸，这个蛮好笑的。那边只会卖提拉米斯。柴犬走吊桥，柴犬走吊桥。我跟你讲，这一定可以走，但是就只能走一次，一次或者你走旁边那个线。你们走这一条路的时候，这边会有一块木板，千万不要踩，因为它底下是空的，你不知道它会不会掉下去。你就走旁边这个路，然后再走过来，走过来这边就是一条水管路。我们已经离瀑布不远了，我们就快要走到了。我们很棒哦，大家听到水的声音了吗？是底下河谷的水声。Jungle， 我们在 Jungle 里面。
面，你们刚刚听到的水声就是这一柱。没有啦，下面已经可以看得到溪流了，而且从上往下看，那个水超级清澈，好漂亮，好漂亮！原来我们在这么高的地方哎、欸，二楼哦。跟你讲，这不是香肠，是仙女棒。我们抵达了第一个拉拉米斯瀑布了，拉拉米斯。啊，这边的瀑布就是可远观不可亵玩焉呐、啊。再往前走就是摩摩纳尔，经过了拉拉米斯之后，你就会发现没有路了。现在开始要涉水了，先吃补给休息2小时。接下来这里就是我们的路，我们要继续的向上攀溪。这真的可以往上走吗？我要是一般游客，我走到这我就以为没有路了哎、欸。我梦过这一幕，我梦过我在用一只手拉裤子，一只手拿 GoPro， 然后 Winters 讲说大家要互相扶持一下，小心滑。这真的要小心滑，我们真的是在溯溪而上。什么？到了？什么东西啊？他骗我说那个是摩摩纳尔瀑布。你看我会不会把他的头下去石头摸摸？对，摸摸瀑布。那个水的路真的只有一小段，再上来之后就又是石头路了，但是也比刚刚难走一点，所以大家也是要小心一点哦。Winters， 这哪有路啊？你在骗我们吧？路在哪里啊？我是自己找出来的。没有，这真的不是任务。每次我拍这种画面，大家都是两只手爬的时候，我就只有一只手。你看，这是我们刚刚爬上来的路径儿，看到了，好大哦，好漂亮哦，大家，这比昨天的一线天还要窄哎。你觉得像不像我们去冰岛那个？你记得有人在里面拍婚纱的那个？到了，超酷的，这个非常值得爬进来耶，你们不要怕，这里超酷的，太酷了，他们那个风啊、雨啊、水啊，这样子飘打在脸上，给你们一个 respect。来这里拍吗？不要，我爬在这里，我狼狈到爆，我给你拍婚纱。这个景很夸张哎，我的手机掉下去了，看怎么办？你们有没有觉得这个洞里面会跳出孙悟空？会有仙人住在那边，会有一把钥匙打开，然后那个岩石就会展开。哎，我觉得你们每个人都一定要爬上来哎，但是最好是跟有经验的人，或者是有来过的人。这个景爬上来真的是我在台湾没有看过的景象。我们带了啤酒、饮料、水果跟饼干，在这个美景里面吃。特别美味，大家很棒。因为我们来的时间已经其实爬到这接近快要5点了，上来玩的人都已经下山去了，我们算是包场的一个状态，包瀑布了。但是还是不建议大家这么晚来，因为天黑的时候会比较我差点滑倒，天黑的时候可能会比较危险。我现在想要走得更接近瀑布一点，让你们看一下瀑布这个壮观的奇景。刚 Winters 说，其实这以前布农族就发现这个瀑布，因为旁边就是他们的猎场。阳光大的时候，光线会从上面整个这样照下来，两边这个植物啊，照起来很亮很明显的时候，你在那拍照就觉得很像在丛林里面。你看那边已经是绿色的地方，你就不要再过去了，那边就是危险了。再从这个角度再往上看，天哪，这个景没有，赶紧跳下去看，很夸张。脏哎，值得吗？好像可以耶，对不对？那其实好啦，其实真的没有很累啦，就只有好汉坡那10分钟真的很累，那是一个考验，你过了那个考验就没事了。你可以在这个景看很久，因为真的会觉得很神奇，台湾居然有这种景。像我们在瀑布这边有一个功课要给 Winters， 我们希望他模仿张婷婷，你先示范一次。谢谢 Winters 打赏了500颗星星。谢谢 Winters 打赏500颗星星。换你泼一点就好了，泼一点。我可以把脸遮起来。不行，快点，我再示范一次给你看。谢谢 Ariel 打赏了500颗星星。一二三，谢谢 Ariel。他已经是一个大叔了，然后我们还逼他，他也没有什么奖励，你只有口头加奖一个。我带一些水，你要喝吗？摩摩纳尔的水。因为其实我们的脚趾头已经需要截肢了，这个溪水超级冰的。我觉得在这个瀑布大家可以待半个小时以上，光拍照不知道就可以拍多久了。所以这一趟我觉得上来值得吗？值得，可以吗？可以。其实上来不会很夸张啦，也不会很累。我觉得我们这群人就是很爱闲，但是又玩得很开心。哎、欸，你讲得很精确。我们路闲，但是很开心。这一趟让我看到原来五界部落这个地方这么美，而且我觉得有南投不一样的玩法。因为以前我来南投可能就是比较清静啊，我攀壁咯，攀开咯。这一次有玩到不一样的南投，而且我觉得不仅是景不一样，我们的玩法也很不一样。开着露营车上山去露营，这一次也要非常感谢 Winters 带我们这样子玩。Yeah! Yeah! 感谢 Winters 打赏500颗星星。但因为这集我
我们真的不是业配，你也不要问我说就是这一趟到底多少钱，如果你们有需求的话就可以到泰美旅行社自己去洽询这些行程，那就这样咯，无界不入。